人类的科学每年都有相当巨大的进步，我们经常可以在各种渠道观看到关于动物世界的知识普及，似乎我们每一个人对于动物的了解已经足够多了，但实际上却并非如此。例如，有不少人并不知道鹿的交流方式是人耳听不过道，而美洲虎会咬破乌龟的外壳，而乌鸦和鸽子似乎能够记住欺负它们的人类。关于动物界的有趣事实还有许多，而今天安迪就将为你介绍生物学大神也不一定知道的16个关于动物的小知识。1. 乌鸦和鸽子可以记住人的脸。一项研究表明，如果你驱赶鸽子，那么它们很可能会记住你，并知道下次你穿越道路时会避开自己。研究人员发现，未经训练的野生鸽子可以识别每个人的面孔，而且不会被换了衣服所迷惑。不仅仅是鸽子，根据多项研究表明，鸽子、乌鸦都可以识别人并记住面孔。此外，科学家们还观察到鸟类可能对那些对它们进行侵略的人怀有怨恨。某些情况下，乌鸦还会将怨恨转化为报复。2. 每年，牛要比鲨鱼杀死更多的人类。每年，牛要比鲨鱼杀死更多的人类。根据美国疾病控制中心数十年的数据，每年平均有11737名美国人因牛而受到伤害，并且有737人丧生。而在过去的10年中，全世界平均每年只有6人被鲨鱼杀死。3. 美洲虎可以咬碎龟壳。在哺乳动物中，美洲虎的咬合强度排名第3，仅次于狮子和老虎。它的尖牙相当之长，而且其下颚也非常强大，以至于它甚至可以穿过龟甲或牛头骨，并轻易咬伤它们。4. 蝾螈甚至可以再生大脑。蝾螈拥有超强的再生能力，它们的几乎任何身体部位都能够再生，无论是脚、腿、尾巴，甚至心脏和大脑的一部分。很可怕的事情还不仅于此，蝾螈甚至不会排斥同类的身体移植。1968年，研究人员发现，他们将一只蝾螈的部分头部移植到另一个蝾螈中，结果竟然没有发生排斥现象，还能够正常运行。5. 甲虫靠星星导航。生活在非洲的粪甲虫在地球上移动时，它们会仰望天空和银河系。有时它们离开自己的地洞走了整整1公里，但最终却总是能够返回自己的家园。有趣的是，它们在封闭的房间中会随机移动，有时会绕圈移动。6. 大象可以在镜子里认出自己。大象可以通过镜像识别自己，这一事实表明它们存在自我意识，这在一些猴子和海豚中也得到了证明。7. 透明胶带可以使鳄鱼的嘴保持闭合。鳄鱼的下颚的肌肉非常强大，可以像一辆加速的卡车一样闭合。但是，尽管有很高的咬力，但张开美洲短吻鳄颚部的肌肉却非常脆弱。当捕获美洲短吻鳄时，可用手或胶带将颚部保持闭合。简单而言，鳄鱼闭合嘴部的力量非常强大，但是张开嘴巴的力量却很弱。在大小相同的雄性和雌性美洲短吻鳄之间的咬合力之间没有显著差异。8. 母牛之间可以成为最好的朋友。母牛可以与牛群中的其他母牛建立选择性的友谊，而且与朋友在一起时，它们的压力明显减轻了。但是如果将它们分开并分成不同的组，那么母牛可能会开始承受严重的压力。过了一会儿，它们也将失去了友谊，即使重逢也无法恢复友谊。9. 看着猫时经常眨眼可表明友好。对着猫眨眼可以向它们表明你对其没有威胁，它可以信任你。更有趣的是，慢慢眨眼说明了你的爱，这是因为在猫的世界里，在另一个捕食者面前闭上眼睛是信任的最高标志。10. 蜘蛛在热沙上煮食物。在纳米布沙漠和南非其他地方，生活着一种巴克斯普尔蜘蛛，它们会躲在沙子里猎杀蚂蚁。当它们感觉到潜在食物移动时，蜘蛛会抓住蚂蚁的腿，把猎物压在滚烫的沙滩上，一直等到猎物被活活烤死。11. 长颈鹿在次声波中交流。长颈鹿是一种非常善于交际的动物。有趣的是，它们会用次声波互相交谈，这是人类听不到的。专家们能够解读某些声音的含义，例如，当雄性长颈鹿咳嗽时，它们对有魅力的雌性动物表示同情，
当它们呻吟或咕哝时，就会表现出对其他男性的反对意见。如果雌性发出嘶嘶声，则表明它在责骂或纠正幼年的长颈鹿的错误。12. 鸟类会在任何地方拉屎，是因为无法控制。鸟类没有括约肌，更确切地说，它们的排泄区域有一些肌肉，但是它们实际上并不发达。也就是说，鸟类无法控制排便的过程。当一些物质堆积时，其废物便会自行流出。13. 霍加皮曾经一直被认为是神话动物。霍加皮通常被称为半斑马、半长颈鹿，在野外过着隐居的生活方式，因此这些动物直到20世纪初才为西方所知，甚至以前总被认为是诸如独角兽或龙之类的神话生物。14. 金鱼不宜放在小容器中。金鱼通常饲养在小于4升的小型鱼缸中，即使这些水生生物非常坚强，为了舒适的生活，它们实际上也应当拥有一个容量至少为20升水的水箱。事实是，鱼会产生大量废物，因此它们需要非常强大的过滤系统。最重要的是，金鱼可以长到25厘米长，可以活20多年。但是人类为其创造的糟糕环境，让它们通常在成年之前就死去了。15. 熊的奔跑速度可以超越马。虽然听起来令人感到不可思议，但看似笨重的熊的确有能力在奔跑的过程中超越赛马，但是这也仅限于短距离内，因为它们的耐力不够。16. 水獭会手拉着手睡觉。当水獭在水中仰卧睡觉时，它们会抓住同伴的爪子，以免在睡觉时彼此因为漂移而分离。你是否听说过有关动物的其他鲜为人知的事实呢？